警方锯开保险箱，果然发现里面有一把轮转式散弹枪、克拉克手枪，还有44颗达姆弹等杀伤性强大的武器。刑事局去年接获情资，在新北地区有毒咖啡包制造分装工厂，于是与新北检警合组专案小组进行追查，不但顺利破获这个以陈姓主嫌为首的贩毒集团，并查扣1500多包毒咖啡包及毒品 ketamine 与分装器具等，还向上追查发现这个与贩毒集团有所往来的张姓嫌犯持有火力强大的非法枪械，家里宛如一座小型军火库。紧密的搜证、详细调查之后呢，我们最后在9月到12月间呢发动两波行动。首先在9月间，完整的拘提了4名主嫌到案，同时搜索查扣到毒品咖啡包、成品、半成品总计1524包，还有喵喵、ketamine 以及果汁粉、分装器具1批与现金。那全案呢继续刨根溯源，我们发现集团里面另一名主嫌拥有枪弹，所以呢在12月间掌握到详细的处所之后，除了拘提该名张姓主嫌到案外，同时我们搜索查扣到了克拉克手枪1支以及转轮散弹枪1支，那同时呢查扣到具有极大杀伤力的这一个达姆弹总计有44颗。警方已经将全案分别依涉嫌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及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移送新北地检署侦办。大选前夕，警方强调将持续针对毒品、黑枪等危害民众生命财产安全的犯罪行为进行扫荡，维护选前治安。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